别喝了，三哥，喝，跟我回去吧。三少，这人到底是谁啊？连你的酒都敢拦？是不是林杭景，林大小姐吗？林杭景，就是那个借住在萧府的林姑娘，这人长得也不怎么样嘛。 林小姐，想你喝一杯。人家林小姐，三哥，小心，三哥，怎么都看上你们这些个凡夫俗子啊！榆林第一大才女，现如今啊，能堪称整个北京冰清玉洁。 都安静点儿，散了，走。走。李杭景，我告诉你。 我萧北辰在整个北县想得到什么东西，还真就没有得不到的。我不是一件任人摆布的东西，我有权做自己的选择，谁也勉强不了。勉强不了什么？放开我！ 重重回廊，不论礼数规矩，这暮春四月的山中啊，花树勃然开放，角冬一池碧色，叫人心生欢喜。金戈铁马，离家多年，这一场保家卫国的夙愿，终于衣锦还乡。哎，哪里来的男子，如此唐突？哪里来的姑娘，秋波盈盈。 您虽翩翩若仙，说话却好不讲理。这位君爷，是你坐下的马儿擦肩而过，掀起了我的裙角，你却反倒怪起我的不是。我的马儿带起了你的裙角，你的裙摆染满了春色，乱在我的心弦。山路难寻，不如你也坐上我的马儿，我许你一生一世，相伴如初。 你身份娇矜，又怎能戏弄一个素不相识的女子？许下这无望的诺言。你清澈的瞳眸，如同春色，绽放在我的心头。我要你知道，我待你绝不是朝夕露水之情。我盼与姑娘长相厮守，年年月月，我便伴你，月月年年。